收看由阿里体育和优酷体育为您共同呈现的2016年中国乒乓球俱乐部超级联赛男子赛事的现场直播节目。那么今天我们带来的这场比赛是山东鲁能主场对阵山东魏桥。这两名同省兄弟相争啊，在第一盘的比赛当中打到了决胜局，最终是马龙3-2险胜方博。这场比赛打了足足有将近50分钟啊。那么第二盘比赛，是由山东鲁能的郝帅啊对阵山东魏桥的林高远。那么郝帅这名球员呢，已经是经常观看乒乓联赛直播的朋友们都知道啊，是一名我国的一名老球员了。而林高远可能很多朋友们不太清楚啊，这名球员是1995年出生的，他14岁的时候就进入了中国国家队，他是一名广东籍选手。那么林高远的球呢也是比较快啊，比较巧啊，善于这个也是善于比较夺这个快捷啊，在相持当中，无论是在七板当中啊，都善于主动得分的一名选手。比赛率先开始啊，林高远是双方打成了平局，1-1。郝帅2-1领先。好球！郝帅确实在这个落点上，相持的落点上主动的变线，而且角度打得非常的开。3-1，郝帅领先。现在是林高远发球，好球！林高远进入比赛的节奏也是非常的快啊，非常的兴奋。林高远2-3落后1分。好球！其实林高远和郝帅在接发球这个前三板上技术有一些相似啊，都是善于在台内球处理都非常细腻，而且起板的速度也是非常的快。现在郝帅4-2领先。这个球郝帅确实有些可惜啊，自己也是看了看拍子，皱了皱眉头。不应该啊，这球不应该啊。郝帅4-3领先。现在林高远的发球轮，看看能不能把握住。现在3-5落后，好球！双方打的也是很紧啊。现在郝帅发球，6-4领先。好球！确实，在相持上郝帅比较稳定一些，主动失误非常少。好球！这碗球林高远也是早有防备啊，知道自己的接发球回得非常高啊，吃球了。他也是判断了郝帅这一板近台起板的这个路线，提前堵到了这个球的位置上。所以说，
这个接发球的判断啊，以及接发球处理不好，对方进攻的时候啊，这个判断对于球员来说也是非常重要。好球！林高远6-7，逐渐把比分扳成了差一分。林高远6-7落后，哎，7-7平。高远这把球回得非常聪明啊，那感觉好帅，也是感觉林高远这个球可能要回到我的这个反手位啊，想准备侧身的，结果没想到林高远这个球回了个近手短球，善于观察比赛，也是善于阅读比赛。好帅发球，8-8平，好帅扳回了一分。在第二盘比赛刚开始啊，双方打得都非常的谨慎，现在比分8-8平。好球，现在林高远9-8领先。确实林高远这名选手啊，在第一局比赛当中的后半段敢于出手，而且打得很巧，你看着劲使得不大，但球速啊这个球很实，就发力点非常好。现在郝帅发球，8-10落后，扳回一个局点，9-10落后一分。发球擦网，9-10。好球，好帅关键时刻不手软啊，连续扳了两个盘点，现在双方打成了10-10平。林高远发球，哎，郝帅也是觉得这个球，哎呀，其实很可惜呀。林高远和郝帅现在打成了11-11。
率12-11领先。双方打的是你一分我一分啊，你来我往。第一盘比赛打到了12-12。好球，郝帅确实在左手优势啊。这个拉对方的这个大斜线，确实也是郝帅的一个拿手的好戏，在第一局比赛当中也是连续夺了多分。现在郝帅13-12拿到了第一局的盘点。好球，郝帅正手的连续进攻迫使对方失误，这样在第二盘的第一局当中，郝帅是以14-12战胜了山东魏桥的林高远，取得了第一局比赛的胜利。第二盘第二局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在刚刚结束的第一盘比赛当中，郝帅是在以14-12险胜对手，双方比赛一上来啊就竞争的非常的激烈。那么对于郝帅来说，第二盘的比赛至关重要，因为在第一盘比赛当中，山东鲁能是输给方博输给了马龙，所以说郝帅也必须顶住这个压力，争取能拿下第二盘。第二局比赛，郝帅上来1-0领先，连续两个得分。好球！这两门选手特点啊都快，这个起板速度和这个移动速度啊或出手速度啊都非常的轻巧。郝帅现在3-2领先一分。
临皋远现在是2-4落后，2-5落后，不好意思，2-5落后。临皋远发球，好球！临皋远反手率先拧了一板，好帅发球，5-3。在无畏失误上，临皋远今天比赛确实要高于郝帅很多。郝帅现在6-3领先。郝帅的发球还是很有特点的，这个球发了一个急上旋，急上啊！临皋远也是判断失误，直接把球给拉飞了。3-8，临皋远逐渐把比分落后到了5分。其实这5分啊，都是自己的无畏失误来造成的。确实，郝帅在处理球的这个层面上，确实要高于临皋远一筹。虽然临皋远可能在比赛的这个节奏上要快于郝帅，但是他隔不住郝帅的这种变化，郝帅的这种控制和变化啊，也是非常有效的，对临皋远的这种快速的这种攻球做到起到了一定的限制作用。郝帅发球，8-4领先，发球又一次得分。临皋远吃这个不转的急球已经吃2个了，9-4。漂亮！其实这个球看似是郝帅是近台起板得分啊，还是取决于郝帅这个发球啊。临皋远是间接的这个发球啊，跟这个失误基本上差不多了。这样郝帅凭借第二盘当中啊自己发球的优势以及非收获性失误啊少的这个优势，以11-4战胜了第二局比赛的胜利。这样郝帅是以在第二盘比赛当中是以2-0领先临皋远。其实今年临皋远1995年出生，对于这名年轻球员来说，14岁就进入国家队，其实除了自身的努力之外，离不开家里父母的支持啊。父母从临皋远6岁的时候，为了给他创造这个乒乓球学球练球的这个环境啊，双方父母也是为这个孩子也是辞掉了自己的工作啊，更是专门开了一个球馆，哎，来给孩子创造这种氛围。然后父母也是主动追星啊，他那一代的乒乓球员主动追星啊，带着孩子也追星，你要向他学习啊，逐渐的慢慢的把孩子培养起来，目前走上了乒超的这个大舞台。第三局比赛开始，0-0，临皋远率先发球，好球。虽然临皋远这两个球回的啊也是往郝帅的中路挤啊，但是郝帅他调整能力还是很强的。这个球我身体调整过来以后，我不着急，我把球主要拉过去啊，把球拉过去，这样临皋远主动发力，临皋远失误，双方现在1-1。
郝帅一比二落后，抓来过，连丢两分，郝帅一比三。这两个球确实林高远在接发球还有自己的发球局当中，特别是接发球当中啊，回的郝帅几个球确实很难受，郝帅在棋板上非常难以应对。可以说第三局的比赛林高远也是放手一搏啊，反而这种放手一搏的心态呢让林高远的技术水平发挥啊明显的好了很多。现在林高远四比一领先，五比一。这几个球也是让郝帅摇了摇头啊，确实感觉自己接发球啊接得不好，然后主动进攻呢也没有上手，对自己不是特别满意。看看这两个发球郝帅能不能把握住。好球，上来发球得分，二比五。赢一个发球送一个发球，林高远六比二领先郝帅四分。好球，这个球郝帅打出了自己的节奏啊，也是林高远这几个球回的也是非常被动啊，郝帅就是往就是死摁啊，摁着林高远打，抓来住，这样郝帅三比七落后，林高远四分。这两个发球对郝帅来说非常的关键，连续两个擦网都是发在林高远的正手位，看看这个球能不能换一下发球角度啊，还是同样的距离。其实连续发球之前两个擦网发到这一个落点，第三个发球还是这一个落点，对于林高远来说他准备的已经太充分了。好球，其实林高远今天比赛在前两局的来看呢，在相持球上的这个非受迫性失误比较多，所以说郝帅应该抓住林高远这个今天这个比赛的特点吧，就主动形成相持以后呢主动让林高远发力，看看能不能主动让林高远发力，主动让林高远失误。这几个球郝帅反而打得有些拘谨和保守，不敢起板。好球，郝帅追回了一分，五比九落后。好球，对，你就得主动，因为郝帅他在处理球的细腻程度上啊和这个成功率上要优于啊林高远的，所以郝帅一定要抓住自己的这个优势。山东卫桥队的主教练李霄先叫了一个技术暂停，那么对于第三局的这场比赛林高远是九比七落后，李霄指导把这个叫停叫下来以后布置一下战术啊，看看接下来的这两分自己的发球局啊，自己的发球轮如何去打，如何去拿下这两分扳回一局。
暂停回来以后，林高远目前是9-7领先。好球，郝帅不手软啊，胆子很大，这把球正手啊，台内撩的啊，有质量，有旋转，有角度，有速度，高质量的。现在林光远在拿下了第二盘比赛的两个盘点，10-8领先于郝帅。这两个发球，看看郝帅能不能扳回来，把局势稳定住。哎呀，哦，漂亮！双方互有运气球，林高远的运气偏好一点。这样的话，在第二盘第三局的比赛当中，林高远啊是战胜了郝帅，11-9。第二盘比赛第三局的比赛马上就要开始，现在是郝帅啊，山东鲁能的郝帅是2-1暂时领先。看看第四局一上来，郝帅率先发球。球1-1，确实第四局一上来啊，林高远在技战术上有了个明显的变化啊，主要是压住郝帅的反手位，正手位给的这个球就是非常少了。现在林高远啊率先开始发球，好球，林高远2-1领先。郝帅把比分扳平，2-2。好球！你看林高远确实在第四局的比赛当中有一些变化啊。其实，在刚才第三盘结束之后那个短暂的休息期间，队友马龙也是给林高远强调了很多啊，要尽量压制住这个郝帅的反手位，然后偷袭他的这个大斜线正手，确实通过刚才几个球有明显的奏效。
3-3平，跑出来杨几分摆成平局。林高远现在3-3领先郝帅，啊，3-3平，啊，逆侧发球，好球，7-2。确实这个发球突然一变化啊，郝帅接的有些很正常，啊，也很正常。好球。可以看出来林高远现在在调整了技战术之后啊，有一个明显的奏效。现在郝帅确实有些被动啊，看看能否做出一个调整啊。首先在这个球的变化上，包括进攻的这个角线路上，要有一个主动的选择了，不能这么连续的失误。现在林高远是6-3领先了。对，好球。现在林高远完全把自己放在一个啊一个搏啊搏得开放得开打得开的这个一个位置上啊，确实这个位置也摆得非常对。然后在第四局的比赛当中，目前是以6-5啊领先。现在郝帅呢，逐渐这两个球做出了调整之后呢，把比分啊逐渐的追了上来，5-6，还落后一分。运气球。好球。郝帅在第三盘输了一球以后到现在啊，确实感觉这个比赛的状态上一直解决不了，状态上有点发闷啊，技战术上有些解决不了这个太好的一个突破点啊，一直处在一个被动。好在这个发球得分啊，把这个士气啊稍微提了提。现在郝帅7-7平，现在双方比分。林高远现在9-7领先，换发球。郝帅这两个球，对于郝帅来说，这两个球压力有点大了。嗯，首先得发好，而且还得得分，要不你转过来让林高远再进行发球的话，郝帅这一局啊就很难说了。好球，林高远是敢搏啊，而且也是判断的非常准确。现在林高远是
首先拿到了第四局的盘点，而且又领先，而且拿到了三个盘点。这样随着郝帅的回球失误啊，林高远是在0-2落后的时候下啊，林高远是连扳两局，目前双方打成了2-2平。现在也是双方主教练斗智斗勇的时候。其实山东卫城的主教练尹霄呢，此前也是山东鲁能啊男女乒的一个总教练，那么也是培养了鲁能从年轻球员到后来的李晓霞、张继科都做出了一个非常大的贡献。那么尹霄指导也是对山东鲁能这支球队也是知根知底啊，郭格力也是从尹霄指导身上也是学到了很多东西啊，所以说这两个教练也是目前是师兄弟儿，也是师兄弟儿啊，斗智斗勇。看看山东鲁能队主教练郭鹤立啊，怎么再给这个郝帅进行一下布置啊？很有意思的环节就是刚才林高远已经走上这个比赛场地了啊，马龙又把他叫了过来啊，支了一些招啊，看看有没有什么奇招应对啊。就如同刚才第四局的时候马龙给林高远支的那几招一样。好帅，加油！这样决胜局比赛开始，郝帅接发球抢攻率先得分，郝帅1-0领先。现在双方第二盘比赛来到了决胜局，林高远现在是0-1落后。哎，差一点啊，运气差一点，现在双方打成了1-1平。好球！确实，郝帅今天在相持当中啊，确实不亏啊，所以说要主动啊，敢于进攻，千万不要保守。决胜局比分现在打成了2-2平。林高远发球，哎，好球啊！
郝帅这个球回的，上手是对的啊，但是这个线路正好是打到了中台偏左一点的位置，正好赶上了这个林高远的这个左手位啊，非常顺打的这个球，毫不费力的一盘这个搏杀。率先在第七局的比赛当中，林高远现在是3-2领先对手。山东队主教练郭鹤立也是请求了技术暂停。那打到这个时候呢，教练员暂停啊，给队员强调啊，灌输一些临场的经验和技战术的同时呢，首先还要看啊队员能否执行，能否发挥出来啊，能否把教练说的这些东西吸收掉啊。而且临场的变化是否啊还会出现教练员啊所做暂停当中布置的这些战术，因为临场变化它是一个变幻莫测的，就是说你可能你圈定了这个几个设想，我这个球怎么打，那个球怎么打，这个球怎么接啊，但是他可能这个球他不这么打不这么接啊。好球，让林高远4-2领先，在第七局当中啊，4-2领先。好在郝帅现在的发球啊，看看郝帅能不能把这两分扳回来啊。确实，郝帅在拿下了前两局之后啊，林高远的状态也是起来了啊，敢于搏杀了。郝帅反而有些保守。对，哎。有点可惜，还是得再多摩擦一点，刚才那个球啊摩擦的有点薄，哎，再稍微包住啊，挂住一些，加强点旋转，这个球可能就过去了。其实打到关键分的时候啊，除了要求这个进攻要有这个主动上手之外啊，不要怕失误之外，更主要的就是说把这个旋转打出来也可以减少你的失误。其实对方也是一样紧张的，你先得上台，先上了台再说。好球，林高远现在5-3领先2分。第二盘决胜局是抢7分制啊，林高远5-2、5-3领先，而且还有自己的罚球局啊，优势也是非常大。啊，逆旋转啊！好球，这个球好帅，加油。郝帅也是回球的过程当中擦网了带了一些运气成分。郝帅这样把比分追成了4-5，林高远目前在自己的发球轮当中领先郝帅1分，5-4领先。好球，好球！可以看到林高远这个球从预判开始啊，等那个正手背侧弓的位置啊，踢早吧早的就把这个脚步啊到位了，而且重心压了非常低。这个球包的啊，这旋转啊，还有角度啊，已经提前做好一个非常充分的准备，打出去的球也是质量特别高。这样林高远啊拿下了拿到了。第三局的盘点，第二局的盘点。郝帅5-6扳回1分。
在关键球上，主要现场有一些啊观众的嘈杂声，都会影响球员的发挥。那么郝帅现在是啊，逐渐的把比分追了上来，在决胜局抢七局的当中，现在双方打成了6-6平。郝帅这场球呢，第二盘的比赛，对于全山东鲁能全队来说也是至关重要，因为此前在第一盘当中，啊，山东魏桥的马龙啊是以3-2也是险胜方博。所以说郝帅啊一定要顶住压力。这个球，哎呦，其实林高远在发球上有一个明显的变化啊，发了一个郝帅的正手位。其实这个球你说郝帅看来不半高不高的，你攻吧，哎呦可能怕失误，对方防回来打个回头，你不攻吧怕对方起板，所以说有略略有点犹豫啊。这个球也就是差一点啊，差一点落台啊，擦网而出。现在郝帅6-7落后。哎，关键分丢了，郝帅也是非常的遗憾啊，蹲下拿球拍也是砸了一下球，砸了一下地啊，先是非常遗憾啊。